我对大五一的第一印象源于一张邮票，能登上国家名片的风景想必很美。来到南平以后才知道，大五一之妙不仅在眼里，它让你的五官六感都能享受到天字一号的顶级体验。这些年我也走过许多名山大川，但从未有哪一处像这样，一座山就是一块石，一块石就是一段传说。横亘闽西北的武夷山脉，神仙居住的地方，中国最美的溪流也在这里拐了九道弯，才恋恋不舍地东流而去。丹山奇峡尽展天地鬼斧神工，人间哪有这样的笔勾得出这幅浑然天成的山水画。我曾一直以为水是无色的，但在大武夷，水是梦幻的。当太阳照进黄岗山大峡谷，把溪流、瀑布、深潭从沉睡中唤醒，金石滩、宝石涧、五彩池、翡翠谷在阳光下争奇斗艳。是的，他们当得起这样华丽的名字，因为他们拥有地球上最美的肤色。在嘈杂的城市里待久了，常常回想起在老家的日子，伴着虫吟入睡，在鸟鸣中醒来，大自然的声音贯穿我儿时的记忆。大武夷帮人类找回关于森林的记忆。清晨云雾在峡谷里蒸腾，浸润着郁郁葱葱的树木，万籁中仿佛能听见新鲜出炉的氧气在流动。一缕晨曦光顾，大山就此苏醒。漫步在中国最大的氧吧，听大自然肆意的呼吸，追随万物生长的脚步，与久违的自己独处愉快。山水清音更胜丝竹，无念无忧，生生不息，最美的天籁在这里。一壶清茶，心驰红雨，物我两忘。长达四千多年的种茶历史，密布的茶山使大武夷成为中国茶的圣地。大红袍、
金骏眉、镇河功夫、白毫银针、矮脚乌龙，各大茶类中的极品均可在此领略。宁可百日无肉，不可一日无茶。茶是大自然赐予闽北最大的抚恤和犒赏。这枚给水注入灵魂的胚芽，一点一滴酝酿出东方的禅意，在所有清香中，它是最生动、最值得感激的一缕。工作时总觉得时间是奢侈品，而行走在大武夷，总是在不经意的一个转身就触碰到了时间。时间在这片土地上留下的坐标是如此的鲜明而密集，折射出不同时期映照过它的文明之光。一个洞穴隐藏了3800年的族群秘密，一段残垣诉说了2000年前的王朝更迭，一幢老屋雕刻了100年家族的兴衰，一个古渡流转了万里茶路的传说。一日之内，纵观上下5000年，在闽文化起源的地方，抚摸岁月的印记，度量历史的厚重。旅行的最高境界，顿悟于山水之间。一天的晨昏，一条河的生灭，一座山，一卷文明史，一花，一世界。凝神，端视，沉思，恍若与古圣先贤的气息依然相通。悟逝者如斯，天心明月，不负洞天佛地，道难离窟。